LESSERAFIM 出道后，成员金嘉兰争议不断，除了流出许多张开性玩笑的旧照之外，还有校园暴力的传言。不过经纪公司 HYBE 先前强力否认，还表示金嘉兰其实是校暴受害者。然而日前网络上又传出一张金嘉兰校暴自治委员会的通知书，上面明确写着加害者金嘉兰。十九日受害者方面也透过律师发声，表示该通知书是真的，金嘉兰的校园暴力加害是事实。在出道前的爆料文章并不是他发的，但却有许多人将他肉搜出来，认为他是因为嫉妒心才要陷害金嘉兰。之后经纪公司方面又颠倒是非，宣称金嘉兰是受害者后，他们向公司要求删除错误的立场文，却并未回应，依然强行让团体进行活动，让该名学生受到更严重的二次伤害，甚至有粉丝威胁他不要再挡了 LESSERAFIM 的路。苦不堪言的受害者已经向学校表明了退学意向，甚至还一度想自杀，哭着说：“我想我要死了，一切才能结束。”律师事务所要求 HYBE 道歉，否则将公开校报通知书全文以及金嘉兰当时的辱骂讯息。稍晚 HYBE 公司再度回应，认为律师方发表单方面立场，让他们感到遗憾。还说因为争议涉及到的都是未成年人，所以公司希望能小心应对，要媒体不要只报道一方的立场。而争议是从出道前流出的虚假消息开始的，公司认为散布虚假事实的行为相当恶劣，当时已经采取法律措施，目前程序还在进行中。对于对方发表的立场，还不会再整理发表声明。然而这些话在大众看来依然没有任何说服力。